这个时间送人送货，还要保证绝对安全。我们知道，日本人封锁得很严格，可奥普政府随时都有可能跟日本人签约。一旦日本人全面掌控了澳门，那柯先生手上的那批重要人士和我手上剩下的抗战物资，就再难以转移出澳门了。所以必须趁着现在，尽快转移出去。如此大事啊，你们信得过我大豪帮？我本该义不容辞。如果光是离开澳门这还容易。趁夜里我们用小电爬，还是有办法可以穿越日本人的封锁线。可是中山地界早就被皇宫节给控死了。一旦进了中山我没法保证你们的安全这一点，柯先生自有办法。只要大豪帮将人货接出澳门，中山的通行安全由中山抗日义勇大队欧大队长来保证。欧大队长，你是说共产党游击队的那个欧队长？没错，欧队长鼎鼎大名，如果有他的保证，我大豪帮自无二话。只不过只不过什么？也不是我黄山河小肚鸡肠，信不过人这一趟买卖毕竟是要掉脑袋的。我们一旦进了中山，要是得不到欧队长的接应，我大豪帮可是九死一生再说柯老弟，到底我们是初次见面，无凭无据的，你又怎么能证明真请得到欧队长这尊如来佛？我来证明行吗？你不就是那晚救我们和蛋明的意思吗？可是欧队长他那个驾船冲锋的，就是欧大队长。中山抗日游击队白鸽队龙海山，三爷好。龙姑娘客气了。既然三爷认得我，我可以为欧队长的承诺做证明吗？龙姑娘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欧队长的大恩大德我大豪帮没齿难忘。那既然欧队长开了口就交给我们大豪帮了。你只要告诉我什么时候行动就行。就在日本鬼子汉奸最松懈的时候，3天之后，除夕之夜。柯医生，这里有一封信，柯主任叫我给您的。好，谢谢没事，那我先走了。好。上级指示，为维护世界反法西斯统一战线，统一配合营救英军人员。佛手。找什么药？处方呢？柯先生，我是英国驻澳门领事李夫，重庆曾家岩周公馆的朋友介绍我来找你呢。
情况大致就是这样。英国政府得到领事馆的汇报后，想尽了一切办法联络延安方面，最终通过重庆八路军办事处得到了回复。延安方面虽然没有承认澳门有共产党地下组织，但不反对我来锦湖医院找柯先生求医买药。这句话背后的意思，我想应该是同意了向你们寻求帮助吧。这位先生，您刚才说的什么延安、共产党之类的，我听不懂。不过说到离开澳门，因为饥荒，我有些朋友最近刚好准备离开澳门，顺便多带几个人，倒也无妨。太好了，有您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不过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从现在起，我只跟这位杨昌先生打交道。他？哎，他们代表领事馆，我可真帮忙了。领事馆被日本人盯得头都紧，你们刚才也说了。至于你，杨昌先生，能找到锦湖医院来，你的本事真够大的。而你既然带来的是英国人，而不是日本人，我也相信你的良心。这件事只适合你经手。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就8个字：保持联系，听候安排。好，音调好了，仔仔你来试试。然后呢，这是让这个乐器可以发出声音最关键的东西，就是它的弓。哦，仔仔，别摸乔爱的琴，该弄坏了。弟妹来了。不会弄坏的。虽然这是仔仔第一次拉琴，但是看得出来他很喜欢，说不定是个拉琴的好苗子。仔仔，你想不想跟乔阿姨学拉琴啊？行。那说好了，等你身体全都恢复了，你就当我的学生，我就好好教你学拉琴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说好了，拉钩。拉钩。盖章。柯医生，医药费我还欠着呢，哪能又拿您的东西啊？真的不行。你又不是给你的，仔仔出院了，不用保证营养。行了，收下吧，大不了以后还我就是嘛。谢谢你啊。哎，有个消息你听说了吗？港澳商会除夕联谊会。澳门现在的困境你是最清楚不过的，正好呢，香港商界逃来澳门的人士有很多，总商会举办这个联谊会呢，就是想集合港澳两地商界的力量，群策群力，攻克实践。何先生，以你的能力，应该去参加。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去了能起什么作用？去了也算是给澳门尽一份心吧。再说了，万琪是这次联谊会的发起人之一，他看见你去了，一定会高兴的。哥哥小声点，慢点走。哎，好。乔小姐，还没有打听到你哥哥的消息吗？我也没什么能耐可以打听到香港的消息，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每天买一份《香港日报》，看看有没有被捕人员的消息。你哥哥是汇丰的管理人员，又是社会的知名人士，如果有什么大的变动，
一定会登报的。反过来想，没有消息，或许就是情况稳定的一种佐证。冷不冷啊？他刚出院，别待久了，你们赶紧回去吧。走吧。如果我这里有小鱼母女的消息的话，会第一时间到花尾渡告诉你们。那劳你费心了，乔小姐。你们里的话，他们也是我的救命恩人。如果你们这里先有他的消息的话，也麻烦到八重天给我送个信儿。八重天？我去八重天应聘了，他们缺个乐手。这世道，我们总得想办法活下去，不是吗？凭自己的一技之长吃饭，自立自强，挺好的。幸好没让你当掉这身西装，不然今天的联谊会啊，连个像样的衣裳都没有。怎么啦？还在担心今天晚上要见到金融街那些老同事啊？马老板不是也去吗？只要他跟大家解释一句，那些误会自然就解开了。柯医生说过，那批货还没处理完，马老板现在未必方便解释。放心吧，这么久都熬过来了，我也不在乎被别人多骂两句。那些港澳商界的同业都聚在一起，去了总归方便找工作吧。哎，柯医生借给我们的钱粮还剩一点，晚上我做2个菜，备个年夜饭，等你回来一家人团年。好。爸爸，我们等你回来一起过年。嗯。你好，你好，请在这儿签到。联谊会还有1小时后开始，现在是自由交流时间，方便港澳各商界朋友们相互认识认识。知道了。哟，这不是何贤何大老板吗？吕老板，你朋友啊？哎，不敢当，我们小人物不配跟何大老板做朋友。人家何老板是为了发国难财，可以坑害香港金融街整条街所有同行钱的人，这本事你让我学我也学不来呀。这就是那个趁日本人开战坑同行钱的1号老板。除了他还能有谁呀？一开始我们还不知道，直到澳门开关的时候，看到他跟黄公杰称兄道弟才知道，人家早跟汉奸穿一条裤子。黄公杰，你是说？是啊，就是那个抠了全中山粮食的大汉奸。澳门落到这步田地，全拜那个狗汉奸所赐。哎，各位，我理解，今天这个港澳联谊会，我们的目的是共克时艰，解决饥荒。但是我不理解的是，为什么制造饥荒的汉奸，他的同伙也能混进这个场所？大家说，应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滚出去！对，给他滚出去！谁在大庭广众之下放臭屁呢？声音挺大，味道还挺冲啊！是谁？接着说呀，接着骂呀！哎，黄队长，别误会，只是遇到了几位同行，大家在聊天而已。强哥，你只管指出来刚才是谁骂你，我黄公杰帮你出气啊！哎，黄队长，您不是说小鱼那批粮食找一个好的下家吗？我正在跟同行商议呢，刚刚有了眉目，这么大的生意，难免有人眼红，抱怨几句，您别太在意。那笔生意有眉目了啊？要不然我们换个地方，我详细的跟黄队长汇报一下。行，去我那儿啊！走，太好了。呸！狗汉奸！
家都记住，我们是镜湖医院外出收治瘟疫病人的医疗护工，每个人都要戴好袖标和口罩，记住证件上的身份和名字。车2个小时后就到了，大家记住我说的话了吗？记住了，阶段。师傅，去趟码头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去趟码头。不去，没空，有钱都不赚呢。好，去忙吧。哥，阿扁，我知道我不该再来麻烦你，但是现在有一个急事，我必须要您帮我一个忙。择机关特务处追查香港逃犯，上车。对不起，我不能下车。怎么不能下车？你谁啊？露出脸来！镜湖医院医生柯林。头上装的什么呀？老子要检查，打开。对不起，根据防疫规定，我不能擅自打开车厢。老子今天就要检查，你开不开？我是镜湖医院的医生，必须遵守防疫规定。你先打开，你自己开吧，我这有钥匙。装的什么呀？这么臭！大家不要靠近啊，保持距离，小心感染瘟疫，小心！瘟疫？这到底装的什么？最近瘟疫太严重，太平间都装不下了，只能把部分已经腐烂的霍乱患者的尸体封闭转运，拉出去掩埋。哎呀，快扶！哎，没事，不用紧张。这个尸水里虽然病毒很多，但是接触一下不一定绝对感染。什么？那我脚都已经沾上了，我该怎么防疫啊？用清水，用大量的清水快速冲洗。快找水去！我脚。乔小姐，你看看还缺什么？我是您聘的乐手，您是老板，不需要跟我这么客气。乔小姐，肯来八重天屈尊，那是我的荣幸啊！缺什么尽管说，保证没有二话。
不做了，不是有眉目了吗？是我实在能力有限，我找了一圈都没找着下家，只能定下来不做了。是找不到，还是不想找？黄队长，看您说的，是真找不着啊。我看你不是找不着，你是怕人家骂你是汉奸，坏了你名声吧？既然是这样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吧。是，现在整个澳门都骂我黄宗杰是大汉奸，让他们骂呗。可他们骂掉我一层皮，骂掉我一块肉了吗？杀人越货金腰带，修桥补路无尸骸，他们会吗？他们敢吗？给日本人干活怎么了？啊，人家真金白银的给啊！何先生，跟我打交道，这狼狈为奸4个字儿，你是跑不掉了。那帮人的嘴脸，你还没看够。与其背个骂名，不如跟着我一块儿好好干。那金山银山可就在前头。名声算个屁呀！もしもし、私だ。何？鎮風病院から未検査の死体運搬車が出ていった？黄队长，我实在没那个本事，这笔生意你还是另请高明吧。看来何先生是真不给我面子。我只是做不到，怕耽误了您的生意。叫你一声何先生是给你面子。把这么大的生意让给你来做，是报答你之前对我的恩情，觉得你这个人够义气、讲信誉。何先生，想跟我黄某人合作的人多的是，你可不要不知好歹啊！黄队长，你是一家之主吧？上有老下有小的，你不为你自己想，你也得为你家人想想吧。好话我已经说了一箩筐了，我也说累了。喝了这杯茶，我们的生意就算是定了。季馆长，何先生。那个这样，你先到楼下舞厅等我一下，咱们随后再谈啊。阿荣，你带何先生到楼下舞厅，这算我的，好吧？是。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醒醒！阿妈，表妹妹，但是哭有什么用呢？给安去找吃的，或许你妈还有救。阿妈，你等着我，我现在就去找吃的。
各位来宾，你们好！在这儿，我隆重地宣布，著名小提琴演奏家乔英婉小姐正式入驻八重天舞厅，担任我们的首席乐师。我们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她的首次演出。おい君、軍艦マッチを演奏してくれ。この宴を盛り上がる你，首席乐手，金沙舰长命令你演奏《军舰进行曲》。这首歌我不会。啊？それなら枝島健二の歌に変えてすぐ演奏してくれ。那就换成江天岛剑河之歌，开始演奏。日本歌曲我都不会。哎，你有进来！警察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乔小姐呢？一个是没有乐谱，第二个呢是没有排练。确实是这日本歌曲啊，不太会，还请见谅。日本の曲ができないなら、お前たち中国の曲ができるんだろ。日本的歌你们不会，那中国的歌总该会吧？お前たち中国的，那就来一首人気歌手我们中国的鹤立军再来，それやれ。贺日君再来。哦，好的好的，何日君再来。違う、鹤立軍再来。我々国が上海を再び占領するを祝うために作られた曲だ。だけじゃなく、ここにいる全員が歌う。贺日君，明白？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小姐姐，你看这种情况，要不你委屈一下。小姐，喂！警长，赶紧回来！这个乔小姐身体不太舒服，这样我去了解一下情况，你先休息。经理，安排别的节目，安排别的节目。知道了，你们接着盯着啊。查到了，运尸车确实是从镜湖医院开出去的。不过什么？一般运尸都是太平间的人去运，主任医生去运尸这是第一次。听说还是那个柯林大夫主动要求去的。通知上果和下党标，就分享会后。这是何必呢？它不就是一首歌吗？你管这叫一首歌？乔小姐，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我也知道这帮日本人太过分了。可人在屋檐下，他有的时候不得不低头。日本人有多凶，这你是知道的。所以呢，有的时候我们没必要为了一点小事情跟他们硬着对着干，会吃亏的。对不起，洛柏博士，我做不到像你一样八面玲珑，更加做不到面对着一帮侵我国土、杀我同胞的豺狼强盗，我还去给他们唱赞歌。如果一份工作竟然要向魔鬼献媚，那不好意思，我现在就辞职。一般。但是，请你不要忘了，洛柏博士，在你葡萄牙国籍的身份下，你流淌着也是中国人的血。喂 Excelência, está confirmada? Já foi confirmada. Vou notificar todos para se reunirem no seu gabinete.
小鱼，乔阿姨，小鱼，你去哪里了？大家都在找你。我阿妈快饿死了，你快救救我阿妈！お前すぐにエンジンに行け！くそ！止まれバカ野郎！おい！小鱼，走，带我去找你妈妈。你干什么？去干了！放开我！小鱼，你先去找你妈妈。好了，你哪门子在干我们？走，小鱼，别管我。丽丽，法律飞机在哪里混？看住！看住！住手！你在干什么？老板，放手！还不放手！我开枪了！我的拿捏，等等，邹中佐，你看看，这里是葡萄牙政府治理下的澳门，你们日本海军对我这个经济局副局长要公然行凶吗？把枪放下。到底怎么回事？这两个中国人竟然敢殴打金沙舰长，必须严惩！你下看球，你能下看球？看住！快叫一声！嗨！快点一起睡去。你看到这两个人动手打金沙舰长了吗？金沙舰长就是追着这个乐队的女人出来。我下楼的时候，金沙舰长躺在地上，这两个人就站在这里，不是他们还能是谁？哎，乔小姐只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，她怎么可能动手打人呢？而且还打伤了一个日本海军舰长。邹中佐，井下舰长醉成什么样子了？你自己也看见了，是他自己不小心摔倒受伤，怎么能怪别人？机关长，这位何先生是我专门请到特务队来谈事情的，也是我的朋友。我觉得他应该不会动手打皇军的人。金沙舰长是自己摔倒的吗？对不起，我们没看见，应该是吧？你是胡说！邹中佐，乔小姐是我专门请来的首席乐手，你要是还要追究下去，那就冲我来喽！金沙舰长酒后不慎摔伤，纯属意外。二位，你们可以走了。何先生，今天我们还有些别的事情，我们的事情之后再谈。走吧。
罗白酋长，你应该是要去总督府开会吧？别耽误了你的正事。继续，官军正等待您做出明确的选择。再见。各位港澳商会的同仁们，非常抱歉，总商会的高会长以及诸位执礼得到了紧急的通知，刚刚前往总督府召开重要的会议，所以呢，咱们今天的联谊会被迫的推迟，请大家耐心的等候，谢谢。乔小姐，小玉有跟你说过她妈妈在哪吗？我刚刚太着急了，没有来得及问。现在怎么办？我们应该去哪里找他们？报价，问一下有没有看到一个13、14岁抱着东西边哭边跑的小女孩？你好，请问你们有没有看到一个小女孩，大概这么高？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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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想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想想阿妈。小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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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晚，小鱼的鞋，是他的鞋。小鱼，小鱼，小鱼，你们是找那个叫小鱼的疍家女孩吧？你有看见过她吗？这么高，穿蓝色的衣服，跟她妈妈在一起。不用找了，都被拉走了。拉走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其实他们母女俩在我们这门口都露宿好几天了，刚刚断气就被同善堂的收尸车给拉走了。断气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不可能？那个女孩一过来就看到老妈没了，一口气没上来，当场也倒下了。刚好同善堂的收尸车经过，就把他们一并拉走了。你确定她死了吗？她刚刚还跑得动呢。哎呀，你看这街上像她这样的小孩，一天呢不知道拉走多少个了，所以谁来得及仔细看呢？哪怕她真的还剩一口气，都拉到坟场那里了，早就死得透透的啦。不会的。他肯定还活着，小鱼肯定还活着。收尸车把尸体拉到什么地方去了？荡仔那个政府新开的坟场。走。报告，我问过坟场的人了，介湖医院那辆运尸车根本就没来。从医院到这里，应该1个小时就到，那辆车2个小时都还没有来，看来这辆車真的有问題。可領導有效，送你搜查しますか？是柯林，柯英雄吧？我是，请问这是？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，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，我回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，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声。
心中未尽的回声，是此刻穿越人间和夙愿的相逢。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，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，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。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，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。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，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月